好多朋友都在问我们这个糖心苹果什么时候好啊？今天的话，我正好要下地去捡这个苹果，就带你们去看一下果园里。这些树上的话已经没有苹果了啊，红苹果还有的啊，这些是青苹果。青苹果要早熟1个多月嘛，这一颗的话就是红苹果，上面还结的有。这里发现了一颗这个青苹果没有被摘的啊。这2天这个青苹果已经很少了啊，在地里面很难见到了。我身后的这座山够大吧？山上的话没有什么树啊，但山顶的话就是长的青冈树，松茸的话就长在山上那个地方的。现在太阳只晒到那边了啊。今天的天气很不错，晴空万里。这里看过去，这个蓝天格外的蓝啊。到地里了啊，朋友们看吧。我今天就是来捡这些掉下来的这个苹果，这颗已经坏了，看吧，已经软了，跟熟了一样。这个还是好的。大家看一下这些苹果嘛，这2天已经很漂亮了啊。看一下，好红啊！这里堆了一堆苹果，看，全是掉下来的，看吧，太可惜了。哇塞，这里还有蜜蜂啊，朋友们，全部把它捡回去喂猪了。捡的差不多了啊，这块地的捡完了。朋友们，你们看一下这棵苹果树啊，能摘多少斤苹果？你们看一下，哇塞，结的太多了。现在我又到另外一块地里面去看一下啊，前2天我们捡过了，不知道又掉了没有。这个苹果挂在树上，一刮风它就会掉。这颗苹果结的多，看到没？啊，这里掉了一个。现在我就摘一颗，给你们吃一下，看一下它有没有糖心啊。哇塞！满满的糖心，看到没？皮包汁的口感脆啊，朋友们，听到没？刚刚那块地的话，这个苹果没有掉啊，因为我们前2天挖了这个土豆，也捡了一些。看得见的这个糖心，看到没？好巴适。朋友们，认不认识这个瓜是什么？啊，这是白瓜，我们这里叫的。看一下这一袋，还有这么多啊！这一袋的话就是没有摔坏的，这个还可以吃，我们削了皮就可以吃了。我舅舅的话来帮忙拉来了啊，没有多少。这一片又是一个品种，全是这么矮的树子，它就结了好多苹果。朋友们，我们这一集就到这里了啊！我们的苹果的话，就这2天就会给大家发货了啊！大家的等待都是值得的。我们这个苹果的话，要多打2次霜，它才糖心更多，口感才这个更甜一些啊！谢谢大家的支持观看啊！